摩托车运动的这些好友们呢，一直在这个推动，也曾经到，那也谢谢他们来这边做一个表演哦。那我们现在要做一个双人的花式秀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双人花式秀呢，它必须两个人配合的平衡感需要很好。那在这个动作里面呢，所需要的表演哦，必须在操控者身上。多了一个人呢，就多了一个重量，而且是两个人的一个肢体的动作的表演。那在这表演上面呢，操控者经纪老陶哥都出来喊话了，对不对？捧场一下吧。